昨天傍晚，受强台风蝴蝶的影响，载有171名渔民的5艘广东江门台山级渔船在西沙珊瑚岛海域遇险，其中2艘渔船沉没，60余人落水，有47人下落不明。另外有1艘渔船的28人失去了联系，当地正在抓紧组织有关方面的力量，全力搜救失踪人员和解救被困人员。据了解，在遇险的5艘渔船中，2艘渔船沉没，船上共有60人。目前获救的渔民仅为13人，还有47人下落不明。另外有1艘渔船失去联系，上面有渔民28人。事发后，三沙市协调西沙水景区组织舰艇以及150人的小分队连夜搜救。44名驻岛干部和附近的岛礁居民，驻守三沙的150余名官兵已经全力开展搜救。记者从南海救助局了解到，1艘救助船已经于昨天晚上的9点30分从海口基地开出，驶往事发海域。我们的南海救101啊，就是在海口那个南海救101过去了，昨天晚上9点多就开过去西沙，就过去西沙的。大概几点钟这样子能到达呢？请问？大概在5点左右吧。现在115在北韩中间，现在风浪太大。那边现在有12级风嘛，现在警报还比较困难，还在尝试起锚。据了解，由于事发的海域水深较浅，大船过去比较困难，也有危险，加上蝴蝶的影响还没有消除，救援的难度很大。海事部门正在全力的协调各方力量实施救援。赶到现场的船舶呢，就我们统计就已经有9条船了。目前为止，现在还有5条船正在往现场赶。现在飞机的情况呢，主要是受气象影响。现在主要是看气，他们都做好准备，待命起飞，只要气象允许，他们就马上就起飞了。而且我们还，邀请了，就是发了函告，要当地路过我们这一带海域的商船进行搜寻。今天上午的10点39分，交通运输部南海第一救助飞行队的救助直升机从三亚凤凰国际机场起飞，预计2个小时抵达事发海域。东方卫视记者福雅海南报道。